哒滴哒哒哒哒哒。我来炖个鸡汤。可以啊，你来嘛。但我第一次炖鸡汤啊，恒哥。没关系，我们也是第一次吃你的鸡汤。你要切点姜进去啊。知道。切那个几片就行了。哎，豆豉、蒜、葱，还有料酒。炖鸡汤还放料酒啊？哎，上海炖法。对。尝尝吧，Very good. 棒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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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棒。现在已经7:20了，一博，你那游戏一点都玩不了啊！能玩，两个人能对打，咱们假装帮不上忙了吧？哈，对，假装帮不上忙吧。嗯。能玩了，大老师，那就玩。在盼着那个饭来，我觉得我很高尚，我相信我一定能够加油努力，把一个等着饭来的那个人做好。嗯。哦，我现在无敌了，我第一，我第一，我知道呀。